满地写野花蹦蹦蹦。烟花，你看。啊？为什么？会电了。电击棒。没有必要。买了一个电击棒。没有必要拿我来做试验呢。哎呀，烟花帮我电一下，烟花。我可以，等一下，你在哪？我在上面，我要被他在我后面。是还好啦，这只还好。你旁边那只比较可怕，你刚刚旁边有一只刀刀怪在下面。哦，我拿锤子，哎。你旁边那只比较可怕。我知道。哈！哈！哈！大！哎，看他怎么电不，他电不到。哦。对，你赶快走。那是我来。把烟火给弹掉。你把烟火干。我好会，我好会飞的，没事没的，没事的。我老天！我刚刚是按按钮了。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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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他电到，他电到了。进来啊！不是啊，我手上有拿一个东西啊，这我还有一个东西，这张被他给电没了，我的天！哈哈哈哈，那个东西看起来超值钱的、欸。你可以继续电他吗？你就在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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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努力交给你吧。他长超丑的啦，救命！哦，要啊，那只卡在门口，要怎么回去？哪只啊？那只章鱼在门口。哎、欸，我电击棒是不是被偷走了？我操！为什么有人在堵门？说是有人把我电击棒偷走了，有一只小兔子会偷偷的，干他偷我东西，他把你电击棒偷走了，他把我电击棒偷走了，嗯，就是你，哎、欸，哦哦，不好意思，他在后面呢、啊，那是，不是啦，我在找那只怪。上去的，哇，这是尸体吧？好羡慕哦！回去路上。哎、欸，我抢你尸体！这里有马桶，这里有马桶，可以直接回去。哪里？这里有马桶。我决定要死了，他没声音了。哎，干你娘！怎么了？你还哎、欸，啊，我东西嘞，不见了。不是那个剑总，那剑总在我传送前一刻干走了，操鸡巴！那你要再过去。剩两分钟，感觉不用回去了。Hello。应该没东西了。好。真坏！嘿嘿，统治世界！